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从孤惑鸟开始，作者胡尔该，演播三生净水、刘兆坤、蔡星纯等人。第437回，决议全在朱婆龙。8月3日，各地府衙早早贴出告示，说龙虎山首席高公李岩奉太乙阁之命剿灭覆海大圣，以此安抚人心，并派官兵巡视各县城村庄，凡有私自设立营祠乃至祭祀牲畜及童男女者，立即索拿问罪。各县城的百姓听说官府张贴了讨伐妖物的告示，一大清早就来围观，有些住在乡下的百姓甚至为此专门进城一趟。我知道终于派人来了，十有八九都能这下我们有救了。贩夫走卒、渔夫书生、三教九流的老百姓统统挤在告示栏前头，冲着上面的内容。哎，老汉，你又不识字，你挤个啥？一个带着青冠巾、书生模样的人拥挤间被踩了一脚，忍不住冲前头个子矮小50多岁的老农说道。那老汉白了书生一眼，谁说俺不识字，俺认的字够用了。说罢老汉钻到前头，吃力地辨认着告示上的文字，直到看到最后一个才茫然地眨了眨眼。书生冷笑，哼，怎的，我说你不认得吧？别打岔。老汉涨红着脸，又倒着从最后一个字开始，一直看到开头，脸色刷的一声就白了。不认识就是不认识，逞什么能啊。那书生说罢，老汉一把把后头的书生扯到前头，又惹起一片骂声。你识字多，你跟俺看看上头有没有个臣字。书生瞧了一会儿告示，摇头道，没有。老汉更急了，那有没有个科字？也没有。这务农老汉听了，失去力气似的坐到地上嚎啕大哭。告示上没有臣，也没有科，完了，这下全完了，俺的秧苗啊。书生有些奇怪，没个臣没个科，你哭个啥？这老汉止不住的哭。你这外乡人懂个啥呀，懂个啥呀。这时候有的人已经看完了告示，人群忍不住向县衙涌去。这个高公是谁？天放先生为什么不领旨伐妖？龙虎山对付不了覆海大圣，各位大人快叫天放先生出面吧。一时间群情激愤，告示栏的兵丁匆忙架起铁枪，都退后退后。衙门里做客的漕运总督朱昌运在偏衙仔细听着，一旁有随行的书吏奉了一杯茶水上来。大人请。朱昌运拿起茶杯随口问道，这是第几波来看告示的百姓了？十几波了，百姓都关心这事儿。我叫齐千户帮忙到各村去巡视，结果如何？光今天一天，齐千户到各村捣毁的银祠不下十几个，巫婆神汉快有50人，还有两个村子的乡老民壮绑了村民的儿女要投海祭祀，犯案的都抓了，可被投海的童男女已经……朱昌运啪的一声放下茶杯，气愤难当。渔民渔妇都当明正典型。书吏倒还算镇静，小心地接话道，以朝廷之威严，自然不可能受一只沿海妖物的威胁，当真奉上300童男女派人讨伐妖物是意料中的事，可是以往伐妖势必是加封给天放先生一个临时的军职，叫他领了旨意去讨伐朱婆龙，这次却换了一位名不见经传的高公，
百姓心里头不放心也是人之常情，州府的士绅商贾也完全不看好朝廷这次举措，早早清点财货家人要到江苏去避难的也不在少数。你去吧。这书吏如临大赦，下官告退。说罢就退了出去。朱昌运看了一眼桌上那是一摞厚厚的纸包，里头是漕运衙门前后数任堂官搜罗下来关于二十几年来陈柯两家草菅人命、误国害民、勾结海盗斑斑罪状罄竹难书，远比各县衙呈给知府吴克阳的要齐全得多。这里头随便一件都足够陈家柯家抄家灭罪，可覆海大妖不灭，这些都是废纸。朱昌运至今还记得他为上一任漕运总督钱大人送行，从他手里接过这个纸包时钱大人的眼神。李振甫啊李振甫，你可得争口气啊。陈府大宅，钱贵跪在院子里，双手托着藤鞭，头埋得很低。他在这里已经跪了四五个时辰了，屋里还没有人出来传信叫他起来。床榻上的陈天放脸上没有一点血色，嘴唇上裂皮结痂，双眼色如灰烬，显然是病重了。吴克阳一直坐在床边，见状急忙吩咐侍奉的丫鬟：哎，火炉再旺些。丫鬟大气也不敢喘，急忙鞠躬。满脸病容的陈天放叫住丫鬟：不必了，小风寒，哎呀就过去了。吴克阳急道：哎，这样重的病怎好挨得过去啊。陈天放虚弱地看着他：克阳啊，你上任也有七年，这七年也不好挨得过去吧。吴克阳愣了愣，过了一会儿才说道：老师说的哪里话，弟子只是尽一些应有之意。你不要骗我，你也埋怨我，埋怨我放任子孙，我大儿子也埋怨我，埋怨我偏心小儿子，小儿子埋怨我不叫他理事，女儿女婿埋怨我，总归他们姓柯不姓陈，你们都埋怨我。吴克阳张了张嘴，随后站起来跪在床前痛哭道：我与老师不是父子，情同父子，父子之间怎么会有埋怨二字呢？老师这样说实在是折煞弟子了。天放先生凝视着吴克阳：起来。吴克阳不答：起来。天放先生拉着长音拍打着床榻，吴克阳连忙起身到天放先生身边：桌上有封折子，我很早就写了，你看看没有毛病就带回去抄下来。吴克阳走到书案边，的确有一封书，他打开来，上面头一行赫然写着：宁波知府陈吴克阳谨奏，为直言浙江陈柯二世勾结妖物，养患自重。吴克阳手一哆嗦，奏书落地，惊怒交加：这是何人造谣，其心可诛。这是我写的。天放先生轻轻说道：老师，您这是？你刚才说你把我当成父亲，我何尝不把你当作我的儿子，只是有时候糊涂，老想着你年长能让着他们点儿，是我太宠他们了。老师，听我说完。天放先生继续道：天底下没有不漏水的船，树倒猢狲散，
墙倒众人推，不是石破天惊的事。旁的不说，单说这次吧，我家里人瞒着我不叫你们进门，天师倒就找了李振甫。柯阳，你年纪轻轻就做到知府，眼光韬略都是一等一的，你说这李振甫能降服富海大妖吗？吴克阳久久说不出话，地上是那张天放先生亲手写的奏书。半天，吴克阳才道：太乙阁抑郁，是个谋而后定的性格，天师章一出，更是天下一等一的人物，龙虎山不会无敌放矢。沉默，良久的沉默，喝醉的香陡然而灭。你们都是我的儿子，我宠着他们，也不能委屈了你。若是时候恰当，你上这封奏折，我可保住师徒性命。老师，天放先生在床上翻了个身。你去吧，拿着这封奏书。吴克阳低头不语，好一会儿才捡起地上的奏书出门去了。到了院子里，正巧陈寒风尘仆仆地赶回来，两人见面却目不斜视，彼此交错。爹，您是你叫钱贵不让浙江的官员进门的？陈寒咽了口唾沫才点头。是。虚弱的天放先生一把抓起床边的鼻烟壶扔了过去。你个不争气的畜生。他大口喘气，脸上是不正常的红晕。他们是官，是官，是官。陈寒也不敢躲，脸上被砸出一道血印子。侍奉的丫鬟连忙给他顺气。半天，天放先生才闭眼道：给春儿家里递口信儿，我想他们俩了，回来吃饭。陈寒抿着嘴：我是不争气，可说到底，我还是为了咱陈家。官府想抛下我们自己脚腰，您叫他们来，难道就能解决吗？你们都不争气。陈天放闭着眼：我就是老了，想跟女儿姑爷说说话，我好高兴高兴。去吧，去叫。陈寒抿了抿嘴唇，这才走出去。南渠三宝寺对面是一条宽敞的大街，里面茶点庄、胭脂铺、车行、书局各色商铺齐全，还有几座幽深的大宅子，这些统统都是柯家的产业。柯家大爷柯诺然在浙江绿林道上颇有威名，绰号混天蛟龙。若是只论名号，比富海大圣、朱婆龙王这些也不太差的。前阵子陈东横死，夫妻两个还去哭过。这些日子除了家里的产业，也都盯着官衙的动静。差人去问，只听说富海大妖又不安生，只是官府却没有再请天放先生，而是找来了一位守邪高公。又听说这位守邪高公正是杀了陈家二爷的扎刀子的上司，这叫夫妻两人又惊又怒。上好的水蓝瓷器被砸得粉碎，砸东西的是个四十几岁的妇人，穿金戴银，手上扣着扳指和玉镯，尽管是一身的贵气，却掩盖不住妇人脸上明显的狠戾之色。一帮喂不饱的白眼狼，也不知道他在骂谁。里屋，柯诺然端坐着，一个高瘦头陀站在旁边，听到骂声，头陀笑呵呵的：嫂子，又闹脾气呢？你说你的，家里的事少问。柯诺然板着一张脸，他生得极为壮硕，浑身上下的肌肉要把衣服撑破似的。一道黑色的野兽纹身从脖子蔓延到耳根，看上去非常凶恶。
有批监局今晚就到，挡着口的。知道了，老规矩，一半从后门送进来，一半送到柴师染坊去。另外，你再帮我做一桩事。偷陀低头。啊，您吩咐。柯诺然勾了勾手指。那头陀凑近，他耳语几句。没问题，这事儿好办。柯诺然沉着脸。我小舅子死得冤枉，这只是个开头，剩下几个人现在还动不得，你过阵子等我消息。明白。头陀点头。嗯，去吧。柯诺然说罢，冲外头吼了一句。差不多得了，天还没塌呢。说着，门打开，从外头进来一人。柯诺然认得是陈府上的仆人。大爷，老爷子有吩咐，还是陈寒有话说？仆人搓着手。老爷子这两天清醒了点儿，想叫您和小姐回去吃顿饭，晚上过一夜。柯诺然满口答应。嗯，好，我这就出发。对了，他突然抬头。我早上派人和陈寒说的，釜底抽薪，把那牢石子手写给做了，他有回复吗？这仆人摇头。我家大爷没答应，他的意思是，这姓李的在山东辽东闯下的威名不小，怕得不了手，反而坏事。柯诺然冷笑。官府的武将也就那么回事儿，否则怎么会连几道龙虎棋牌也看不住，矬子里拔不出将军。想了想，他又道：罢了，说不通就算了，我倒要看看这位不知道哪里冒出来的手下高工，后天怎么驱赶朱破龙。您刚才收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从孤货酿开始》，作者胡尔该，演播三生静水、刘兆坤、蔡新纯等人。喜欢本故事，请直接订阅本专辑。我们下一期再见。